万万没想到，购物车的单还没下，76人便先将巴特勒收囊中了。今早沃神爆料重磅交易，76人送出考文顿、萨里奇、贝勒斯和一个次轮选秀权，拿下了全明星悍将吉米巴特勒。至此，森林狼长达2个月的 JB 闹剧正式落下帷幕。虽然失去了球队的防守支柱和取胜支持，但是森林狼球迷并不用为此难过，因为巴特勒交易的连锁反应让罗斯成为了最大受益者。本以为森林狼交易巴特勒可以换回一个至少挑起球队斗志的一线球星，然而最终只是换回来了2个角色球员加一个边缘球员和一个次轮签。不得不说，森林狼的这笔交易根本就不及格，他们甚至都不如当初接受火箭的4个首轮签的报价，而如果满分10分的话，森林狼的这笔交易只能打上 5.5 分了。不过巴特勒的离队却彻底成全了德里克罗斯，后者将接过巴特勒的领袖旗帜，成为这支森林狼当之无愧的老大。赛季至今，罗斯场均拿下 18.8 分、3.7 篮板和 4.7 助攻，其中得分是自2013年遭遇大伤以来的新高。另外一个恐怖的数据是，自从进入11月份顶替蒂格出任先发后，罗斯出场30分钟以上的比赛中，得分全部达到20加，分别是对阵国王的21分、对阵湖人的31分、对阵快船的21分，以及率队击败爵士的那场50分。看到这样的表现，大家无不感叹，那个无所不能的罗斯终于回来了。巴特勒的离开不仅让罗斯成为了森林狼当仁不让的领袖，同时也为罗斯打通了财路。本赛季罗斯的薪水只有218万美元，下赛季他将冲击一份1000万美元的合同，而森林狼也因巴特勒的离开拥有了足够的薪金空间。因为新援考文顿和萨里奇及贝勒斯的合同一共只有2200万，如果要续约巴特勒，抉择至少要3000万起。另外吉布森和蒂格也将合同到期，所以球队至少能多腾出2000万的空间。这笔钱续约罗斯绰绰有余，不出意外，罗斯下一份合同至少在1500万左右，玫瑰锁定1000万年薪加重返巅峰，这恐怕是无数球迷们做梦都想看到的事情。在经历了大伤大难之后，罗斯几乎差一点就要放弃自己的篮球生涯了，好在身边的朋友和恩师西伯杜始终坚定的支持着他，所以接下来希望伤病不要再找上罗斯了，只要不受伤，那他依旧还是那朵风城玫瑰。